酒馆对我打了烊，只好回去看看罐头墙。老公，你没什么事去把碗洗了啊？我洗了那么多次，你洗一次会死啊？嗯、你这个贱贱美丽的女人！老公，你看我的手这么年轻，怎么可以去碰洗洁精？万一我花了手摔破碗，你会心疼的有多惨？哎，我发现你跟那妹子平常看起来似的学，感情发来是蛮亲不、啊？对对对，你讲的都对，洗碗跟人凑合，你不配，你就安心玩手机掐水果，所有的家务还交给我。老公，你为什么要害我？你怕是吃饱饭吗？放屁，鬼抓的我来吃，我哪有要害你啊？害我这么喜欢你？我的天哪，你故意埋下一个坑，搞得我鸡皮疙瘩掉一身，你这个坏坏坏女！古人西辞黄鹤楼，一行白鹭上青天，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哈哈，不及汪伦赠我情啊！好一个一箭似雕啊！承让，承让。老公，今晚我们一起去吃火锅吧。这炎炎夏日吃火锅，你想的倒是蛮洒脱。火锅吃了一上火，脸上长坨，又怪我。那就吃龙虾。龙虾好吃不干净，身体容易出毛病。况且龙虾那么贵，还不如留着交电费。那我们去吃西北风。西北风虽然很好吃，但是吃多了容易得风湿。你真是一天不打就上房揭瓦。太委屈。老公，每天看着你又要赚钱又要做饭，特别心疼你。哎，没办法，求婚的时候答应过你，你负责貌美如花，我负责赚钱养家。那你后悔吗？后悔？我可以后悔吗？我警告你，以后不要动不动就打我脸。你可以打我屁股啊，我的屁股上面肉多，我既不痛你又过了瘾。况且你喝嫩的手打我粗糙的脸，万一打到我的胡子上，我真的担心你的小手手会起茧。老公，你总是原谅我的一些小任性。这不是原谅，这是对生命的渴望。老公，我们结了婚以后你都没有出去玩，一有时间就陪我，我觉得自己好幸福啊。那我可以说类型话让我发泄一下吗？今天我高兴，准走。你一天到晚看我牛，平常都不让我下楼，一小时不见发微信，两小时不见谈视频，半天不见你打110。虽然我不再年轻，但是我有一个躁动的心。我女性朋友每一个，路上碰见一个你就骂他是骚货，缘分表姐来拜府你都骂他是250，甚至隔壁大婶来拜年你都骂他是潘金莲。陪你逛街美女都不能看，偶尔瞟一眼你都骂我是王八蛋。每天望着你这个黄脸婆，我真是内分泌失调，长一脸的坨。我让你发泄，不是让你发疯。一个字都没听清，下次说人话。好的。老公，怎么还不睡觉？再等等。等什么？我就是想再等等。我在你身边，你还想等谁？是不是寂寞没人陪，想出去爱相随？老婆，你误会我了。是有人告诉我，智商越高，睡得越晚。我现在一到晚上都不敢轻易睡。这也行，那要是别人说离开我你会找得更好的，是不是就要开始密谋？欺负他吧，我怎么可能会离开你？离开你心会很痛，心会很痛，一痛再痛，我会说又刹不住车了。所以说嘛，你就是一个二锅头，又饿又傻又上头。那你就是泸州老窖，又驴又老，嘴巴还喜欢叫。哎呀，帅哥出征，我会让你寸草不生。老娘出手，我会让你永垂不朽。我靠，你这么有文化，搞得人家好尴尬。老公，今天我想。你想干嘛？是不是想做我的妲己，祸国殃民，生灵涂炭，毁了我的江山？哼，又毁了我。你有病吧？怕是三国演义看多了。养你读书你就喂猪，这哪是三国演义，明明就是蓝牙版。老公，传闻白素贞出了雷峰塔，今天适合做美甲。你只要一时起心，明谈就要搞定。说多了你又不爱听，还说我把你看得很轻。做指甲本身就浪费钱，还容易得那个甲沟炎。你今天不是变个色，就是镶个钻，还说配套新衣服更好看。
你手指甲做的是美美哒，接着你还要做脚指甲，这脚指甲做的再高大上，未必你脱了袜子给别人看，只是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。你锤炼六功，我也不会为在你的身旁。滚！来呀，快活啊，反正有大把时光。你又在抽什么风？一天到晚没个正经。老婆。人在江湖飘啊，人不挨刀啊，若想不挨刀啊，除非你够骚。你们男人骚起来真的没我们女人什么事。哎，老婆，对了，我问你个事，就是以后不管我有钱没钱，你都会死心塌地跟着我吗？你是不是傻？我们是夫妻，你赢我陪你君临天下，你输我让你一丝不挂。你们女人这是谁有钱跟谁走，就是一条哈巴狗啊。